你醒了，你怎么还在那儿晾着？赶紧给人腾地儿。珍珍，我可以实现你所有的梦想。 我喜欢话少不粘人的，你赶快走，别耽误我同事一会儿来收道具。没关系，我已经把这个地方给买下来了，现在这个地方是你的了。你什么路子啊？懂不懂游戏规则？我和你之间没有游戏，所以自然也没有规则。昨天晚上我看你像木头一样站在那儿，我担心照顾不周，我才答应。 我喝多了，鬼迷心窍了，别太拿自己当回事儿。不对，你在更早之前就在看我了，并且是你先亲了我。谁没个酒后失态呢？哪能记得那么清楚啊？ 遇见你是我的宿命，我会用我的财富实现你的一切梦想。又开始走富二代人设了？我不是二代，但我确实富，富可敌国。咱们俩呢，也别装老司机了，挺尴尬的。我先走了，别再见，富豪。是顶级富豪。